你需要指派工作吗？塔苏斯会帮你准备拉里翁，快走！遵命，军政官，愿御林者眷顾我们。我们有真切的职责，我们有纯正的使命。 在此，是不是也没发现？按我们的约定，结界已经破坏了。很好，我们的盟友等不及要进攻了。奇瑞安的神殿会毁灭，雨林者的统治会终结。 很高兴我不是孤军奋战，马卓萨斯的攻击毫无预警。你在和勇气之手说话，以山卓雅直卯的名义祝福你。我要你违背了对马卓萨斯的古老誓言，接受制裁吧。 人来陪你们，真是亵渎！犯人向前推进，夺回神殿。我在听，我的生命。各位朋友，我带援军来了。 你在和勇气之手说话，保持警觉，我们的敌人会不择手段。你的世界有什么特殊的奇观？你早点找乾陵剑，巨象就能早点动手铲除空中那些敌人。 全靠灵魄运作。
就连强大的巨象也不例外，只能帮他维持能量。我离得太远了，我已经超出范围了，我需要再靠近一点。这是米卡尼寇斯最好的造物，能引导灵魄转化为许多能量。这下你有的输了。保持警觉，我们的敌人会不择手段。保持警觉，我们的敌人会不择手段。我在听。以山中雅之帽的名义祝福你。
保持警觉，我们的敌人会不择手段。如果纳尔索的魔法能穿透这个装甲，那代表他非常强大，不是能轻易对付的对手。好享受这一刻。我已经超出范围了，我削减了他们一部分的突破，只要靠近就会治疗你的伤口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随时可以挥舞，你在和勇气之手说话。我是个忙碌的侍者。我在听。所有人，此处工作完成之后，在破碎之桥下面汇合。收到，我会想办法移动巨像。这正是我扬名立万的机会。记得使用共鸣器，否则他们会再爬起来。迎接你的消逝吧。我需要目标。我
我已经超出范围。血肉相连，分筋破骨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太高，乱神而已。法术的力量吧！我现在没有目标。你是我晋升的垫脚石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
是我今生的垫脚石。我需要妙鸾身。我们的部队在破碎之桥集结，我会在那里等你。你的部队已经败退，你输了。你在和勇气之手说话。我是首席熔炉，必须让巨象充能完毕才行，帮我争取时间。我在听，你在和勇气之手说话。尽管叫你的野兽来吧，他们同样也是死路一条。愚蠢，你被包围了。这就是你的权利吗？真令人失望。我们无穷无尽，你会一步一步迈向毁灭。这正是我扬名立万的机会。快充满了，这一下下就好。我等够久了，换古牙之子上场帮我找点乐子。勇敢的话，过来面对你的命运。巨象准备就绪，快过来。随时准备开火。开火。问题就是要这样解决才对。他往凯摩那边过去了。我在听。我的生命献给凯摩。你在和勇气之手说话。敌方来袭时，勇气凯摩正在神殿的中心。如果他还活着，我们必须助他一臂之力。死灵法师，你赢不了这场仗，我们的勇气不会败亡。勇气现在可救不了你了。神圣楷模，我们会跟随你战斗。哦，这正好是我需要的容器。为了御灵者，我的圣灵宝。你要对我做什么？不，不要啊！山尼寇斯，我让你变得完美，服从我，消灭我的敌人。遵命，主人。
这怪物，你为什么会变得如此疯狂？我们这群奇瑞安沦为破碎循环的一份子，生灵宝在浪费里头，休想！我们应该阻止你。那下一个败亡的就是你。我的楷模啊，我让你失望了。死灵法师，你要为此受苦。来呀、啊，就怕你不敢。从空中发动攻击，一个都别放过。外来者，快点离开。楷模会只身拦住敌人，等你带援军回来。一个都别向御灵者回报，我们必须警告奥瑞罗斯。马卓萨斯背叛了，快点离开。是姐妹送你来的吗？你需要我帮忙吗？我们必须马上前往奥瑞罗斯。坚定不移，我们站在你这。等到阿特米德报信之后，我的族人一定会召集军队准备反击。我会去那里等你，请多保重。你在寻找什么知识？有我可以效劳的吗？
你在寻找什么知识？我存在就是为了给你答案。我们的命运在此交汇，相信你的道路。说吧，凡人。我已经无法反了，需要再靠近一点。我现在没有目标。现在没有目标。没有目标。
过许多考验。莫忘职责。有我可以效劳的吗？范围了。你在寻找什么知识？乐意之至。
需要什么吗？您慢慢看，赶快回来哦。离得太远了。
你怎么了？再见了，朋友。我看见你了，欢迎你。让我来协助你，拜拜喽。现在没有目标。
你找我？御灵者护佑你。